眼睛滑到嘴边，总急着配合谁？脑袋转着精密的逻辑，想显得聪明。怕停等太久，但现在我知道，真诚比流利更珍贵。我尊重自己说话的节奏，不急不装不言，不用流利换取谁的肯定，只要从心里真正说出的每一句都是生命的勇气。慢慢说是我温柔的勇气。练习听一听灵魂深处的声音，用自己的节奏说话，就算空气里留下几秒安静，那是我真诚表达的证明。停顿不是失误，沉默也有意义。我允许自己慢一点，没关系。在属于自己的节奏里，让真实而不是表演，成为我与世界连接